看你自由泳游的这么轻松，你帮我纠正一下呗。你平时腿都不让我打，我咋个给你纠正嘛？要打要打，后面要打。行吧，看咱俩认识多年份上，今天的祖传秘籍传授给你，传内不传外哈。祖传秘籍，这看就不对了。第一个练习就是我们要将你的双脚抬起，双手夹于耳后，身体绷直。这你记住不要顶肚子啊，收紧你的腹部，啊，收紧你的腹部，尽量延长你的时间。第二个就是要解决换气的时候，身体一侧平衡就掌握不好，腿分得太开，让你的吸气就非常的困难。我们用这个练习就能很好的去解决。带上脚蹼，侧身打腿。第三个单手游，前两个练习你都 OK 之后，你就可以进行单臂滑行来游。这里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，两边都要练习哦。东山。